坐。我今日只是替香儿还你个人情，我没有任何对你的什么。我知道，对我没意思最好，反正我也不会在楚王府待多久。这什么？啊，你甭管。文娇，你既然这么想离开王府，为什么当初非要逼我和你结婚啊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你说你有什么好的？我非上赶着跟你在一块儿。你胡说什么呢？可能我是个花痴吧，看你长得还不错，就过来玩玩。你不知廉耻，不知廉耻，女人家怎么能讲出这种话来？然然，正是，这兰香是对我下了死手，还好你有良心，不然我想不明白。香儿不是那样的人，她只是一时犯错而已。等，司什么？我让你闭嘴！你的香儿是什么样的人，你自己品，不用跟我解释。有点疼，忍让。啊！文娇，你这么用力干什么？谁让你靠我那么近的？我告诉你啊，我可是清白之身。你死变态！你休想！你以为本王想碰你啊？啊！像你这般贫瘠的身子，本王看到就倒胃口。你说谁贫瘠呢？老娘前凸后翘，不知道有多好看。我看是你王爷你不行吧？王爷，王妃娘娘真是好苦心啊。在下四十大板。王妃，王妃，你好。这靠山走了就是不一样啊。都懂礼貌了。之前都是老奴不长眼，今后注定对王妃。行了，这桃子又不在，您去厨房看看有什么好吃的。哎，是。拿出去吧，我没有胃口。香儿，是我呀。苏瑞，苏瑞，你怎么来了？这里可是监察室，被发现那可是重罪。放心吧，我都打点好了。再说这里是监察室，没有人来巡逻的。监察室不过就是审讯前的好日子罢了，明日我便要去受审了，到时候判决下来，等着我的便是那冰冷的牢房。我当那司空明有多大本事呢？大事之前竟然不保你，反而让那贱人得逞。都怪香儿当时看错了人，其实香儿喜欢的一直都是瑞哥哥，只不过就是想通过当楚王妃来让自己跟瑞哥哥有更好的生活。香儿，你说的都是真的？自然是真的，只要瑞哥哥愿意救香儿出去，香儿什么都答应。我既然来了，肯定是准备好的。香儿，我等你这句话好久了，我等了很久了。瑞哥哥，香儿的一切以后都是你的。什么嘛，桃子关在牢里不可面见，主犯就能住在这独立的监察室，还有吃有喝的，还有没有王法了？明日才是审讯日，罪名未定，身份高低都得要分得清楚，
这便是王法，去死！香儿，你好香啊！瑞哥哥，香儿以后就是瑞哥哥。林哥哥，王爷，你们好大的胆子！一竹，在，给我杀了这个狗东西！是。 王爷，王爷饶命啊！是蓝香勾引我的，是蓝香勾引我的呀！不是，明明是你要救我的，林哥哥，林哥哥，你相信我，你相信我。姐，你笑什么？我们笑，是你带着林哥哥来看我的笑话，是不是？你早该死了，你怎么还不去死？ 林哥哥，你竟然打我！您不是一直最疼香儿了吗？你怎么能为了这个贱女人打我？别喊我名字，我嫌脏！你这个贱人，我对你万般好，你便如此报答我，今后给我在牢狱里好好赎罪！我不要，我不要！ 王爷饶命啊！王爷饶命！您饶了我吧！我因为他流了这么多血，就这么杀了他，太便宜他了。交给我吧。嗯，一竹，在，把这个狗东西押回去，慢慢处置。是。王妃，王妃，您饶了我吧！ 王妃，饶命啊！楚王爷，楚王爷饶命啊！楚王爷，都是侧妃，都是侧妃让小的干的，所有事情。所有的。你还做什么了？给我老实交代。没有了。我想，苏神医应该知道，我要是扎在哪儿。 会要了人命的吧，楚王妃，你不过是草民出身，怎么会懂这么多医术啊？你搞清楚，是我在审问你。刚才这一针呢，只是扎偏了一公分，这下一针我就不知道了。哎，这你说我扎哪儿都不合适呀？我说，是侧妃她。 侧妃，他要我给他开人血方子，还必须是楚王妃的吸血。其实楚王妃的血和平常人的血并没有什么不同，侧妃她也没有病，她只是……快说，只是什么？她只是想要楚王妃失血过多而死，这样她也是楚王妃了。文娇，这些。 你早就知道了，反正我是一眼就看出来了。那个兰香身体比我好多了。那你为何不告诉本王？告诉你有用吗？你又不信，你就只知道放我的血。你跟他们也没什么。幸好，是因为那酒心动的。<笑> 行了行了，一会儿伤口又撕裂了，我可不想再给你伤药了。文娇，本王终于知道你为何日日相与本王，合理吗？对不起，不好意思，这次道歉，我可没资格替以前的文娇原谅你。原主要是能看到这一幕就好了。他果然放不下你残酷的过去。 这苏瑞的命，你想怎么取，都听你的。楚王妃，小人知错了啊！小人大错特错，小人不该提起那贱人之言，啊，就不会伤了楚王妃的身的。别丢人了，苏神医，平日你坏事做尽，临了了却推给一个女人身上，您可真是能屈能伸啊！<笑>别啊！哎，放心，我不会杀你的。多谢楚王妃，多谢楚王妃。毕竟。 我还要指望你为伟大的医学研究做贡献呢。什么意思啊？
王爷，王妃这是搞什么花样？我也想知道。王爷，插水。他究竟在做什么？让一个男人叫得如此凄厉。听进去的给王妃送水的小厮说，正在给苏月身上研究如何开刀能让病人的痛处最小呢。 什么？主子，咱们这王妃以后怕还是不要招惹为好，她太厉害了。快走，快走！哎呀，啊，累死我了。经过这么长时间试验，我发现还是从那儿。 下刀最不疼，你觉得呢？你也赞同对吧？这古代没有麻醉药就是麻烦。行了，您啊，您好好休息吧，过两天继续啊。双飞，你还是把我杀了吧。哎，你可是我的大功臣，我怎么舍得杀了你呢？你好好养身体，过两天咱们继续啊。 继续实验啊！你可是苏神医，能够救助黎民百姓，您也很高兴对吧？辛苦了。这字写的……我不行，我饿了。饿了。 你想吃什么？我去厨房给你备。没事吧你？突然对我这么好？是我之前亏欠你太多，今后有什么需要，尽管跟我说吧。真的吗？嗯。那我要开医馆。医馆。主子，宫中来旨，叫主子和楚王妃明晚共赴中秋宫宴。中秋宫宴？是。 我们是要进宫了吗？哇，这宫殿也太气派了吧！也不枉我来此一趟了。一会儿见了母妃，你可别如此露怯，她本就不喜欢你的身份，别让她又看起了你。知道了，不会走了个小三来跟我活泼吧？文娇。